大家好，我是小青科学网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个机场，叫飞鸟加速机场。我把这个机场的注册链接放到了视频下方的说明区，大家可以点击之后自行注册。注册完毕后来到这个界面，首先看到的是我的面板，里面包含我的订阅客户端下载、订阅链接如何获取，并免是重要的公告，包括一些专线的上线通知，还有一些节点更新的通知。特别是第3个新手必读，如果你首次使用飞鸟加速机场，可以点开新手必读使用教程。我们点开来看一下，点击看教程，这里面包含客户端下载遇到各种问题需要的一些解决方法。返回我的面板，首先看我的订阅，点立即购买，看一下购买套餐。购买套餐总共有6个套餐，这个比较精简，其中月付有4个，流量包有2个。4个月付的名称分别是县令、知府、巡抚、总督。县令级别是每月15块钱，每月150G。如果年付的话可以7折。进阶版是知府版，每月25块钱，每月260G，年付7折。高阶版每月35块钱，每月370G，年付7折。专业版是总督版，每月45块钱，每月480G，年付7折。鱼蛋包2个，其中一个是年付99元，共300G 不限流量，一个是一次性199元800G 流量不限时。我们选一下基础版，也就是县令版，点立即购买。看我们购买的时候付款可以分月付、季付、半年付、年付、2年付。月付是15元，年付126元，相当于打了7折。我们先选月付看一下，确认下单。因为我的账号已经充值，所以实付是0元，立即支付。现在我们就拥有了这个基础县令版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我的面板里边订阅链接这个地方有一个生成，这个链接只能保留1分钟的时间，1分钟以后就失效了，所以生成以后就赶紧复制。点击右边的生成，获取一次性订阅链接，点右边的复制，打开微书瑞，点加号，添加一个订阅飞鸟加速，OV，把刚才复制的网址粘贴过来，点确定，点一下刚才添加的订阅飞鸟加速，点订阅分组，更新当前订阅，看一下有多少节点，目前是52个节点，点一下延迟测试，点一下延迟排序，然后点一下一键测试延迟和速度，选一个速度比较快的节点，右键设为活动，打开 YouTube 视频 1.1 兆，放大了看一下 1.15 兆，视频非常清晰。除了可以一次性获取订阅地址外，还可以快速导入第三方客户端。以 Clash 为例，点 Clash 快捷导入，容易打开 Clash Watch， 飞鸟加速已经进来了。右键点使用，显示订阅已切换，点代理，点延迟测试，点延迟排序，选第1个节点，打开 YouTube 视频 1.29 兆，放大了看一下 1.29 兆，视频非常清晰。看一下账号设置，自动续费这个地方，如果你只想试用一下，这个地方可以不用点开，如果想长期使用的话，可以把这儿点开为自动续费，1个月15块钱的基础套餐。下面2个到期邮件提醒、流量邮件提醒，这2个点开就可以了。如果在使用过程中遇到什么问题，可以点右下角这个蓝色的按钮，把你的问题告诉客服，客服会在这里回应你。今天的机场教程就讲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As the chemicals, they take us higher.